所以一个人活在世界上，活到老学不了，因为太多事情要学了啊。什么时候可以躲开劫难，什么时候风水对人的影响，人的自己的八字再好啊，你等到结婚之后合八字就不一样了，因为你嫁的老公的八字和你的八字要合在一起，才会产生另外一个啊结局。所以也要知道这些现象，所以你出来，所以我们为人做事要对得起良心，良心嘛就是本性，要深挖自己内心的本性。所以本性里边有什么？有佛，所以叫本性佛。所以一个人如果心中有佛，你就不一样了。台长，请您看一下，我是1999年，我的忧郁症。我看一下啊。嗯。你的忧郁症只是前期的，不是中期的。嗯。嗯。你的忧郁症不严重，不是太严重。嗯。你主要上次我的。你主要是感情上受过一次比较大的伤害，听得懂吗？嗯。嗯。嗯，对。好吧。那个。台长，您说我上次等到善缘成熟后就会好起来，那个，嗯，没那么快的。你拿面拿面镜子照照你的脸，看看善缘来了没来。哦。听懂了吗？嗯，台长，我请问一下，我现在还需要念诵多少张小房子？你现在念112张。112。对。110张。112张。哦，好的。好吧。你要想开一点、嗯、你要记住了。嗯。你要不欠人家的，人家就不会来找你，你就不会得忧郁症。因为任何的感情付出、哦、都是因为你上辈子欠人家的，明白了吗？我上辈子欠，肯定是欠了情债，对吗？对呀、啊、就是情债。你这个人要这辈子要被三个人骗的要。哦。你现在被几个了告诉我。我也不记得了。哈哈哈嗯台长，我的工作以后的工作事业怎么样啊？几几年属什么的？1999年属兔子的。1999年是不啦？对。工作也有问题，主要是你的身体和你的精神不好呀，听得懂吗、嗯、人家会觉得你有点神经兮兮的，所以你要跟台长学、嗯、就要放得下，不要去敏感、嗯、因为你太敏感之后人家就会觉得你神经病、嗯、你乖一点，你多看看太阳、嗯、就是多看看外面白天，你的心情会好起来。你这个忧郁症不是很严重的、嗯、你要自己要坚持自己的锻炼、嗯、就是思维上的锻炼、嗯、你要觉得人生就像一张支票，昨天就是过期了、嗯、对不对啊、嗯、这个明天的支票还不能用，你只能把握当下、嗯，把你今天每一天都过得好一点、嗯、过去的不要再去想了，那你不就成功了吗？ 嗯， 嗯，好吧，嗯，讲啊，小丫头。嗯，师傅你好，请师傅给我开示两句，我觉得我修得很不好。你这个孩子要记住了，你自己过去的很多性格造成你今天的失误，你会受到很多伤害，这些伤害虽然在你命根当中有，但是你自己也造了很多，听得懂吗？你不要去贪、嗯、你就不会这么苦，你自己贪了太多了，明白了吗？嗯，明白。人间有什么好贪的？人间最大的特点啊，就是啊，不欲自然心如水，不要去有什么欲望。哎呀，我要怎么样，我这个小女孩要我怎么样，我告诉你，你记住了啊，该受的受，啊，自己不贪就是平安，能够平平安安，你的心就放得下。你天天这么要这个要那个，天天求这个求那个，你哪一天求得到圆满呢？所以你就一直活在痛苦当中，听懂了吗？嗯，听懂了。觉得自己很了不起，又是自己受到伤害，觉得自己像个烂人，也是自己受到伤害。你能不能不要烂，也不要自己很了不起啊？折中一点不可以的？嗯，对。嗯，对。不得了了，哎呦，好看了，长了。一个羊好看有什么用啦？很多公羊来喜欢它，你说这个羊有什么可以值得人间来赞叹它的啦？你说一个女孩子长得好看一点，菩萨会赞叹她不啦？
心理美是最重要的。明白吗？就好了，就是控告我们，觉得自己还了不起，哎呦，我怎么，你的家庭，你的所有的一切，全是假的、空的，要放开了。你放不下的话，你在这里就吃苦，这里谁卖谁的账啊？你看中国有很多明星唱歌的，什么什么演戏的，跑到这里来，谁几个人理他？是的。没有办法的，人家。像我们在澳大利亚，大家打工都来不及了，每个人都在拼命的努力，他没有心思去，因为你有名，我来做你的粉丝，轰着你的，就像你一样的，你长得好看的跟人家有什么关系啦？听不懂啊？听得懂。你自己吃苦也是你自己吃，这社会谁来同情你啊？只有学佛人的人才知道同情你啊。对不对啊？对。放下一点了，不要自己觉得自己了不起了，把自己看得小一点，一切事情都顺利了，把自己看得太大，哪儿都过不去。听懂了吗？是的。听懂了。你在人间这座山里边，你想走过一个个山洞，不把自己缩了小一点，你能过去的？你把自己看得很大，到处碰壁，石头砸在你头上了，把你的脸都砸破了，明白了吗？是的。明白了。好了。好好修心念经。